谁不让你家住在14万平米的市中心豪宅？不是你拿的，谁拿的？家里有钱，就被你们污蔑成小偷吗？你穷过吗？你知道没钱的滋味吗？你除了掏欠条，这辈子都体会不到我们这种穷人就得拼命哭的快乐。人欠着，而且中午就你一个人回了教室，我都5万7千不见了。城里来的都是城里来的，连欠条都要偷。我没有，欠条好，真的好，真的好。老师，妈，我真的没有偷。中午确实只有你一个人进了教室。对不起，是妈没本事，只能让你住市中心的豪宅。不过咱们人不至于要富啊，不是咱们的，咱不能拿。妈，你也不相信我，都这样了，你还不承认？我怎么知道他有袖口里？因为我有钱，就对我有偏见。有偏见是对的。为什么这个世界这么不公平？小兰，我带他们给你来道歉来了。小兰，对不起。妈也要说对不起。是我们带有偏见了。这个世界不论高低贵贱、贫穷富有，都值得被尊重、被信任。